哈巴国子只有三张个镜本，是古约圣经十二本小山寨之一。圣个山寨，伊个名叫哈巴国，这个名个意思是拥抱个意思。以色列国到所罗门王之后，分裂成为南北两个国，北国以色列和南国犹大。主宰721年，以色列被亚述打败灭亡。哈巴谷山寨是到以色列灭亡之后，犹大灭亡之中，主宰600年之后，再生个山寨，向南国犹大生个百姓说话个山寨。南国犹大生个百姓，并没有从北国以色列的败亡吸取教训，伊人同样偏离神的律法而改名，各当充满罪恶不公义的事。这就是第一章当哈巴谷向神来申诉，伊推举罪孽和奸恶的事，律法放松，公理不明，神为什么坐视不理呢？先回答山寨，伊爱兴起残暴个加勒底人，就是巴比伦来惩罚以色列人，这是令人大大个惊起，并且难以接受个。对之上，先就爱山寨将密事写到纸板上，那自高自大、心不正直、规则狂傲个加勒底人，最终也有受报应，被毁灭。第三章，哈巴谷山寨既然清楚了神所有责的事，他只可完整等候灾难之日临到，环境之命就是加勒底人将来。因此，他的心中不再有疑惑，又因耶和华欢欣，因救他的神喜乐。南国犹大寡人到主宰586年，被国企嘅巴比伦灭亡了。人这时就到地州29:8来聆听哈巴谷子。有声哈巴谷子第一章。山寨哈巴谷所得的密事，他说：耶和华，我有求了，乐不应允，又到几时呢？我因强暴哀求了，乐还不拯救，乐为何使我团结罪孽？乐为何团结奸恶而不利呢？毁灭和强暴都话明在，又起了这段和邪道的事。因此，律法放松，公理也不显明。恶人唯恐逆境，所以公理显将颠倒。又话话说，人们又向列国当观看，大大喜气，因为到勒蒙的时候，我惊这件事。虽有人告诉勒蒙，勒蒙总是不信。我被兴起加勒底人，就是那藏进包巢之面，通行遍地，占据那不属自己的住处。他威武可畏，判断和施辣都任意发出。他的马比马更快，比孟郊的豺狼更猛。马鞭用牙尖碎，都从阳光而来。他们背跑如鹰抓鸟，都为惊强暴而来。
点出两面向转，将努力的人组织多如电刷。他们举起公碗，笑话小娘，此切直接褒奖，独类公主。他以自己的希腊为生，强欢美将受过，享为无罪。耶和华，我的神，我的神者啊，你不是从天父之物吗？我们的不知是耶和华，你派定他唯有刑罚人，我叫啊，你杀的他唯有天地人，你眼目清净，不贪邪骗，不贪奸恶，行诡诈的，你为何贪着不利呢？恶人聪明比自己公义的，你为何罪恶不恶呢？你为何使人如海荡的河，犹如目无光黑的白沫呢？他应高高足，应忙不忘，应拉忙组织他们，因此他欢喜快乐，就向忙向子，向忙小娘，因他如此的肥美的红，花不如的节目，他卡托如此多看忙碌，将列国的人时常衰落，好不顾小念。对之上，我又站到小摩索，立到摩老上观看，看耶和华对我说什么话，我可用什么话向他诉冤。他对我说，将这密事明明地写到板上，使他的人用改他，因为这密事有一定的日期，快有应验，并不虚幻。遂将此言还有定后，因为必将临到，必不迟延。加力的人自高自大，心不正的如有二正应成的声，加力的人应照规则，狂傲不足道家当，狂冲心欲可强应干。他如是不能制作，组织王国，对着王命都归自己。这些国的命，他不都是提起诗歌和俗语，讥笑他说：华仔，家力的人，你整天不属自己的财物，多多储人的灯头，又到几时为止呢？假想乐地卡不复将起来，就还乐地卡不兴起，乐就做他们的奴仆嘛。因乐抢到河道的国，刷人流血，向国来的声，并下当直接革命事件强暴，所以各国剩下的命都被切到了，为本家借条不义之财，都交出大恶之魔，免灾的无法了。乐土谋将得多国的命，还了罪，在乐的家蒙羞，自害己命。强力的石头被污解，本来的动量被影响，以难回降下，以专业利益的无法了，证明所劳苦得来的
鼻灰红烧，两个有老化之特地归于何康，不都是出于王宫之摇花花吗？正是摇花花拥有的财色，又充满遍地，好像水充满洋海一般。急难就下，家将达满使他喝醉，好推给他下台的无花料。乐马受受作不得拥有，乐也喝吧，享受是未受刮来的。摇花花有手的杯，被传到乐哪里？乐的拥有就变为大大的受作。乐向黎巴嫩，惊强盗而残害，惊吓野兽的事，被加盖了。因了双人老火，向国来的声，并下当直接去面，是惊强盗。雕刻的偶像，能将它刻出来，有什么压出呢？铸造的偶像就是何方的师傅，制造者依靠这一把偶像，有什么压出呢？对把偶像请起，对一把着想说起来，哪能有话聊？这该还能加分人吗？太难，都是包括金银的，其他毫无气息。最后我到他的下对单，传递的人都登到他名中，肃静这命。第三章，山寨哈巴国的祷告，调应琉璃歌。摇花花，我听见你的名声就顾怕。摇花花，求你到这些年间复兴你的职位，到这些年间显明出来，到发怒的时候以良命为念。生从提王子来，下家从巴郎山临到。他的拥有加比诸天，松赞充满大地。他的辉煌如当日光，从他手里射出光线，多期待藏着他的灵力。到他嘴面有温默流惊，到他卡额有热情发出。他长立鸟了大地，光盘光线完美，永固的山帮立，强冲的岭塔陷。他的职位与高士一样，化见高山的雕棚造人，美点的王子将庆。摇花花，你升到马上，坐到德胜的车上，可是不喜悦干涸，向干涸发怒气，向洋海发愤恨啊！你的剑传将向龙，向政治牌所起的事，都是可行的。你以干涸分开大地，山岭见了无不坚固，大水泛滥过去，青烟发声，汹涌翻天。用你的钱射出发光，你的枪闪出光耀，热血多多本金平足，你发风狠通行他大地。发怒气这大烈国如弹打鸟，你出来又拯救你的百姓，拯救你的小哥者，打破恶人的掌的头，露出他的卡直到惊寒。你用敌人
的可貌衬头，他僵尸的头，他梦来如双关，又将我梦封锁。他梦所喜爱的是暗淡通人平民，乐生咩将他暗害，就是将他汹涌该大罪。我听见摇花的声音，身体僵硬，吹动花长，孤单飘暖。我到所立之处僵硬，我只可完整等候灾难之日临到，环境之美将来。虽将无花果树不发完，葡萄树不结果，橄榄树也不好辣，长地不足年节，宽担作了鸟，本来也莫无故。这样子我要用耶和华欢欣，用救我的心喜乐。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，他使我的脚快如马蹄的蹄，又使我往走到高处。这个高于灵将，用诗篇的高气。